一月四日，奇异改变世界，因我不同。2011年度盛典在北京万达索菲特大酒店盛大举行。有明星出没的地方，总是少不了粉丝的身影。而在参加奇异盛典的众多明星中，刘亦菲和李健成了粉丝围攻的热门人物。活动当天，刘亦菲的影迷们拿着横幅和精心准备的礼物为偶像捧场，而刘亦菲也很贴心地把粉丝们请到了休息室，合影签名，照单全收。现在往这儿啊，一二三，一二三。偶像如此配合，自然让粉丝们欣喜若狂。而一番签名合影过后，刘亦菲也收获了不少粉丝们精心准备的礼物。送给我的，可以合张脸吗？行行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谢谢！新年快乐！拜拜！哎，我的那个的娃娃拿了吧？拿了。能在上面看见。银鹏，娃娃拿了哈，拿了，谢谢你们呢，拜拜，快点走，拜拜。作为压轴表演嘉宾，李健登台过后，明星休息室已经是空无一人，于是李健也把自己的粉丝们请进了休息室。十几位粉丝哪会放过如此天赐良机，纷纷请求偶像签名作为留念，一场签名大会就此上演。健哥，今天我生日，能给我写一祝福吗？哦，写哪儿啊？写这儿吗？写空白处就行。太辛苦了。因为他们我基本都认识，还是特别的亲切，就是隔一段时间要见一次。就他们的就是特别的专一，因为我入行9年，今年第10年了，所以一路就今年好像多了一点，一路消息特别少。那关注我或追踪我是特别艰难的一件事情。他们今天我上台说，我说为我自己高兴，也为你们高兴。你们其实彼此是有一个默契，是好像在培养一种东西。那如今彼此我跟他们之间那种培养的音乐也好，或者这种影响力也好，今天似乎有一些成绩，所以就是彼此可以分享的一个事情。奇娱乐北京报道。